是有形的，在衡阳市双湾村，它是200年刘家大院的砖瓦，是屋檐下风干的蜡味儿，是红纸上墨迹未干的祈愿。过年啦！新年好！新年好！年也是无形的，是散落四季的忙碌，在腊月里攒成一段清闲，是天南海北的牵挂，是戏台下做成一场团圆。当无形的年遇上有形的仪式，一场酝酿了一整年的大戏便在此刻开了场。过年看大戏是衡阳人老一辈传下的习惯，双湾村人尤好这一口。台上唱古往今来，台下聊家长里短，戏里戏外的热闹一层叠着一层，年味儿才真正浓了起来。耳里的听得了，老娘家的如果乡愁有声音，在这里它就叫马灯戏。这种源自清朝末年的乡土戏曲，2021年被列入湖南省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项目名录。我叫廖伦商，今年72岁，我从事马灯戏，7岁开始学习，已经60年了。我是替4台传承人，马灯戏生、旦、秋、翠、落，某个行当我都会唱。从7岁到72岁，从台下到台上，从学戏到教戏，廖伦双把自己活成了一部行走的戏。我黑无云呐，江城天呐，这个是思想修的，几十年了。我们的祈福都是不洗的，不洗就是农历的6月6日，全部就得晒一下。戏服不洗只晒，汉字风干成岁月的纹路，也把一代代人的体温绣进了丝线里。过年了，最重要的一场戏即将开演。台下是看戏的人们，看的也从来不只是戏，是那些故人故事，在台上浓墨重彩的重现，是那些惦念的人儿，在台下围成了一个圆。这不只是一出戏，更是一个村庄的记忆。当一代代人的声音在同一段唱腔中交汇传承，不再是简单的交接，而是动人的和声。千回百转，唱的都是同一心声，莫失莫忘。我今年72了，再飞10年，我就僵持10年；20年就僵持20年，是这样子的。只要还有人记得那段唱腔，还有人愿意在腊月里磨墨、捶母、听戏，双湾村的年就永远不会落幕。因为戏在，年就在，人在，戏就在。这便是戏里戏外生生不息的双湾年。